过来看台北信义区幼稚园园长后生性侵案，有议员指出讲，通报受害囡仔都超过20个，正说内部委员会所干那认定其中的8案有性侵害行为，认定这是政府是失职。市长邱万安是表示，一切都要等待司法调查结果才过来处理。 手头也扛棒，批评市府处理无妥当。民进党的议员简书培这支台北市幼稚园的性侵案，瓜问题市府时代有一案无做行政调查就结案，因那伫蒋万安上任了后，教育局计共接到24案，煞伫召开4届认定委员会了后，敢若认定8案性侵害行为是事实，其他的理由是搁欠补强证据。 简书培认为委员会的成员背景比例无平均。这个委员会总共有19个人哦，但是我们要看到，教保团体有4个人，但家长团体只有1个人，所以这样子的认定委员会里面发生，是不是都帮教保团体发生？ 台北市长蒋万安回应，认定委员会是透过严格公正的程序来调查，成员包括性平、法律等等专业的外部委员，市府会等待司法调查结果出来了后，做出相对应的处理。若准司法调查认定有其他受害者，也会即时提供协助。 所以我们也很希望，检调在过程当中可以提供我们相关资料，可以让我们更及时的掌握，而且可以对可能的受害者进行各项的咨询辅导的协助。一届教保员性侵真侪位囡仔的案件，媒体若准有相关报道，爱遵守儿少宽法的规范，袂当揠出会当辨识的儿少身份资讯，也袂当报道园所的名称，引发外界讨论甲质疑。 卫福部目前当地建议草案，定出3大例外原则。若准行为人已经成年，而且伫儿少等机构任职，媒体会当公布任职单位。第二是被害者是成年人，经过本人的同意，会当公布加害人的身份。第三是经过主管机关审议通过的事件内容，媒体就会当报道。记者综合报道。